带你沉浸式体验骑车旅行的一天。嘿，哟大家好，我是真。今天是4月30号早上的7点半，伴随着外面噼里啪啦的篮球声跟叽叽喳喳的鸟叫声，我们也要准备出舱看一下。OK， 我们的自行车还在。昨天呢，我们是露营在这个马关县的安平广场这边，在这边休整了一天。现在呢，准备起来收拾收拾，继续出发。OK， 装备收拾完毕，装备收拾完，时间也随之来到了9点钟。这回呢，我们准备去吃个早餐。Go Go Go， 吃饭去喽！老板要个面条，早上简简单单吃个汤面。OK， 吃饱喝足，正式出发。Go Go Go， 出发喽！黑咖啡品味有多浓？我只要汽水的轻松。正式出发，前往下一站。今天是阴天，天气有点灰蒙蒙的，老天保佑，希望不要下大雨吧。这个天气若是不下雨的话，骑车是真的舒服，没有太阳，一点也不晒，还很凉爽。哎呀，刚骑出来没一会就下雨了，倒霉倒霉倒霉！找个地方避避雨吧。坏了坏了坏了，这个雨越下越大了。今天又是冒雨前行的一天。前面看到一个小村庄，我们赶快到村庄里面避一避雨吧。倒霉啊！哦耶，是村庄，我们有救了。找个地方躲躲雨吧。哎呀，就在这个屋檐下面避避雨吧。哎呀，让我们有请下一位倒霉蛋。倒霉倒霉倒霉，真的太倒霉啦！这小燕子跟着我们一块躲雨呢。这还有一只，咕噜咕噜。雨小了，这回继续出发吧。哎呦，哎呀，在云南骑的这几天就没遇到一天好天气，要么是大雾，要么就是大雨。哎呦，哦，这个坐骑不错，跟我换一下。
听一个本地的大哥说，现在下雨的话，就这一片下雨，过了这一片，前面就是阳光明媚。好嘛，这老天爷就专挑着我们淋了。这回雨终于是停了，感谢老天爷不杀之恩。Go go go！ 我以为你停车是看到饭店了呢，白高兴一场。村里上哪有饭店？没东西吃了，今天找不到地方吃饭呀。前面有镇子。 往前再挪一挪吧，实在不行就啃干粮了。我去看看前面。大军就不也难有。哎，有个乡，前面有个乡镇啊。走着，这回已经是中午的12点半了，我们还没有找到村庄，还没有找到饭店。来，手套给你。 上次就吃亏了，上次没有手套，给我的手搞得乌漆嘛黑的。一个就够了，拉一下的事儿，2秒都搭上去了。你小，掰着这个后拨，因为这个链条是紧的，现在。我上次掉的是后轮，掉到后面去了。哦，给小伙链条整掉了。好事多磨，继续出发。前面有个小村庄，看一下有没有吃的。 哎呀，这种小村庄一般都不会有饭店了，还得继续往前走。刚才问了一个本地的阿姨，跟我们说前面6公里的话会有个小镇，到那边就有东西吃了。我们现在就往那边赶吧。好香的牛屁股！放这么大的烟雾弹，快扶人，快扶人！这种山间小路。 骑起来真的是不要太舒服，这个微风一吹，哎呀，我们离小镇越来越近了，我已经闻到香喷喷的面条味了。前方2公里有饭店啦！太好了，是饭店，我们有救了。 现在是下午的1点半，我们终于是吃上饭了。今天中午浅吃个蛋炒饭，吃饱喝足，继续出发。吃完饭，现在是下午的2点钟。我们早上从马关县骑了，现在有差不多30公里，抵达了现在的大栗树乡，接着继续出发。这会这个温度是25度左右，骑起来呢特别舒适。只要不下雨，就是好天气。 果真，骑到这边就云开雾散，天气变得晴朗起来了。越往高海拔的地方走，天气就愈加晴朗。我们现在这里的海拔是将近1700米，早上我们所在的马关县海拔是1300多米，今天我们的海拔爬升将近爬升了400米。我的乖乖，这个坡也太陡了吧！不要废我，有种下来单挑。大风车子呀自由悠地转，这里的风景真好看，天好看，地好看，还有一群快乐的小伙伴。
虽说爬坡辛苦，但是少年脸上还是洋溢着笑容啊。加油加油！哦，直奔卫生间。哎呀，忍不住了。哦，差点给我拉裤子上了。现在已经是下午的4点钟，加完油，这回我们准备买菜去了。走。买完菜的话，要找今天晚上的露营地喽。买菜去喽，买菜去喽！哦，发现菜市场，看一下今天晚上炒什么菜吃呢？10块钱一斤。给我拿一半吧，给我切一半吧。今天晚上搞个黄焖鸡米饭。出发寻找今天晚上的露营地。我勒个乖，这个风景也太好看了吧！从八寨镇出来之后，我们又是一路滑翔，现在海拔来到了1600米左右。快马加鞭寻找露营地。现在是下午的5点半，我们从八寨镇出来之后。骑了有12公里，到现在还没有找到适合的露营地。情况不好，情况不好。24公里连续下坡。Oh no！ 令人闻风丧胆的大雾天气，它又来了。我们远处一片白茫茫，要尽快找到今天晚上的露营地了。我们都能肉眼可见的看到这个雾气在我们头顶上飘过。我勒个豆！这个雾气一下就吹上来了。现在是晚上的6点钟，我们今天晚上的露营地找好了，就在这个姚人寨的停车场这边。这呢刚好也有一个公共洗手间。跟这边的屋主打过招呼了，这边的房子呢是没有人住的，所以呢我们今天晚上就打算搭帐篷在这个屋檐下面。这个寨子建设的非常好看啊，这些房屋设计都特别漂亮，而且呢路面也很干净。嚯，这个地方居然还有这么好看的观景台！我的天哪！站在这个位置看的话，真的是一览众山小。我们今天晚上的小窝就已经搭好了，这回呢天色还亮，我们赶紧把今天晚上的晚餐给做一下。小鸡炖蘑菇，把你的米都吃完了。嚯，这么能吃吗？包的呀，应急米。满满一大锅，我们搞了2斤半，半只鸡2斤半，豆瓣酱，蘑菇鸡，栗子小料要不要放？还有辣椒，还有葱。你的锅太小了。对，这锅太小了，影响发挥了都。闻到香了，真的盖都盖不上了，焖它个15分钟。得，开盖。我去。这香味，最后再加点葱花，
出锅吃饭，看米饭焖的怎么样？满满一大锅米饭，干饭。哇，这么快！先来尝块鸡肉，看一下怎么样？不赖，真不赖。吃到天都黑了。这会吃完饭都8点13分了。吃完饭准备刷碗，还挺香的。快给我好好洗，洗干净点。好啊。这会刷完碗回来，没想到这个屋主回来了。不过呢，他们没有赶我们，反而是开放了洗手间给我们用。今天晚上还可以在他们洗手间里面洗个热水澡，这也太棒了。那我们这一期视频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真得感谢大哥给我们提供这个庇护所，要不然今天晚上我们又要淋雨了。